人生这趟旅程，你会遇见形形色色的人，有人喜欢你，也有人讨厌你，有人拉你一把，也有人等着踩你一脚。人生总是这样，不管你做得多完美，都不会得到所有人的认同。众口难调，永远不要和别人解释你自己。有人说，懂你的人不必多说，不懂你的人百口莫辩。你所遇见的人，不是都懂得你的苦衷，也不是所有人都值得你解释。在乎你的人，你无需努力就能收获真心；不在乎你的人，再怎么付出都得不到青睐。越长大越觉得，这个世界上并没有真的感同身受，除了你自己，没有人能真正懂你。无论你有多善解人意，在有的人眼里，你只是在演戏；无论你有多细心体贴，在讨厌你的人眼里，你只是在假装。人生在世，会有太多的人与你走这段路，陪你说话的人很多，懂你的却寥寥无几。每个人的成长经历不同，生活环境也不同，不懂你是件很正常的事，没必要太过在意，坦然做自己，无愧于心就好。人生而孤独，人到中年，明白了这个道理后，就不再渴望被理解，不再奢求所有人都能明白心底的辛酸与悲伤，也不再期待所有人都能尊重自己的选择与判断，因为做好自己比任何语言更具有说服力。走自己的路，让别人去说吧。世界嘈杂的声音太多，别总是被别人影响，只坚定心底的声音，不忘初心，一路向前，将所有精力都用在正确的事上，不惧流言，坚持自己，不解释，不抱怨，终有一日会变成一个成功的人。世界每时每刻都在变化，雨会停，雪会下，唯有时间永恒，它会给所有努力的人谱写一个完美的结局。往后余生，按照自己的生活方式，坦荡地走出每一步，安静地过好自己的生活，便胜过千言万语。